直在台湾呢经历过两次啊、这个情这个这个权力的这个交替啊，一个呢是啊这个从国民党手中转向民进党，一个呢是倒过来。我觉得很重要的就是呢，应该呢看到台湾人民呢也能够这个非常和平的这个权力的这个更迭啊。那么比如说从国民党手里转向民进党、啊，我觉得中国必须意识到啊、中国在这个接受这个台湾作为一个这个民主体制。的这个大前提下才能够改善台中的关系因为这个呢才是睦邻友好而且呢他们互相要尊重这个相互的主权这个我自己的这个国家来说吧，我的国家很小，就好像啊就是荷兰啊，就像台湾一样其实呢这个我们在历史以来200年前呢被啊这个的法国啊这个侵占，然后50年前呢啊就也为这个德国所这个侵占，那么所以这个都不好，但是现在呢我们跟这两个国家的关系都非常友好了，那么所以呢这个台湾走向独立其实呢跟中国呢倒过来是能够改善关系的，因为人们呢就可以作为好邻居这个可以那这个和睦共处了，而不是作为这个所谓啊这种内战的这么一种关系了。我们呢应该共同进入21世纪相互尊重，作为啊这个邻居那样。同时呢在这个呢必须要以这个中国尊重台湾作为一个主权国家为大前提。不过我想说刚才您的这个说法可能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依照现行的这个政策可能都不太会同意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那么您觉得就是说在这个美国方面，因为美国也是国务院也是一直实行这个一中政策，那么您觉得现在这个奥巴马政府跟布什总统的当时的这个对台政策有没有什么样不同的地方？美国有这么一个这个政策，就是呢根据台湾关系法来制定的。那么这个关系法里头呢，也就是说我们要有一个和平的这个解决的办法。美国其实没有这个就这么一个这个和平的进程的这个结果呢有一个既定的立场的，它只是支持这个和平的进程而已，那么并不是说必然支持这个所谓统一，或者呢，他也不支持或者反对独立，我觉得台湾人民自己就应该就这个问题决定。那么您刚才说到了一中政策，一中政策呢，其实呢是70年代的产物，那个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所谓这个承认的是哪个政府哪一个这个国家呢，也就是1979年之前的这个政权呢，还是之后的这个政权呢，譬如说以前是国民党当政，是后来呢是民进党当政。所以呢美国在这方面没有既定的立场，他只是说我们呢尊重中国的这个立场，其实这个是外交辞令而已。也就是说呢，那么也就是说，我就是说这个是你的立场，但是不代表我的立场，如此而已。好，那么那奥巴马政府对台政策，过去这几年来您是怎么看的？奥巴马政府呢，其实在一些关键的这些这个位置上啊，有一些非常好的这个人员啊，好像这个坎贝尔呀，还有这个国务院的这个助理国务卿啊，那么他们呢可以说呢都占据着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所以我非常有信心奥巴马政府是朝着正确的方向走的。那么在布什政府快要这个行将结束的这个时候呢，也就是说他的一些这个做法呢对于台湾和这个美国都造成了一定的这些不满的情绪，其实这个呢是由于一种误会和缺乏沟通。那么现在呢奥巴马政府这个执政伊始还更关注的是这个朝鲜半岛的问题，还有这个南中国海的问题。那么现在呢就更多的靠近于台湾了，支持台湾在这个在解决东南亚地区台湾的这个作用。
好，我们来继续接听听众观众朋友的电话。我们来接听一下湖北王先生，您好，湖北王先生，请说。哎，主持人好。你好。民进党过去给大陆的印象呢，就是要弄台独。马英九呢，就是有被误认为是有中国统一的情节，啊，这都是两个极端，都不是很好，啊，这两个极端可能也不一定是对的，就是说台湾的前途呢，应该就是还是要再找一个平衡点，啊，在两党之间，在民进党和国民党之间。他们各自的执政理念上找一个平衡点，这个平衡点找到了，它就有力量。那么这个力量是什么呢？就是民主，啊，相信中国呢，就说会慢慢的进步，啊，最后总有一天他们还是会有一个很好的前途，啊，这个一个中国这个立场呢不要改变，啊，华人都不喜欢这样，不管是大陆人、台湾人，可能他们的想法可能是信心不太够。觉得大陆的这个一党执政太难扭转，太难改变，可能是有些信心不足。但是马英九呢，在大陆政策上应该吃一堑长一智，这是世贸的事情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事情，把台湾作为一省呢，可能与马英九过去的一些非常低调。非常温柔的那些大陆政策还是有关，他那个谈判的基础没有打好，马英九呢要吃一堑长一智。好，谢谢湖北王先生您的电话，谢谢您的评论。好，我们来接听一下云南张先生的电话。云南张先生您好。喂，你好。云南张先生请说。台湾是个民主的地区，不管哪个党上去都应当坚持一中政策。中共是很虚伪的，只要坚持一个中国的前提下，什么条件都可以谈。好，谢谢您，云南张先生，我们了解您的意思。好，我们了解您的意思了，谢谢您的评论啊。我们来接听一下天津何先生的电话，天津何先生，请说。主持人，你是专家学者好，我觉得我还是偏向这个蔡英文女士跟民进党能竞选上，命名这个台湾总统的职位。我觉得民进党执政，我觉得比这个马英九执政，把这台湾卖给了中国的列党共匪政权们，我想。好，谢谢您，天津何先生，您的评论，我们了解您的意思啊。我们来接听一下湖南张先生的电话。湖南张先生，请说。喂，你好。你好，请说。主持人好，嘉宾好。在这里我想回答两个问题，一个是刚才河北的张先生说啊，因为我上次在美国之音说了，我明年一月份要到台湾去旅游，啊，可能会到这个选举场合去。那个什么，但是你放心，我不会到那里去介入，别人选举的事啊，你多虑了啊。第二个问题呢，我想对这个嘉宾谈一谈，你刚才说的两个地方，我想纠正一下。你说台湾独立出去了，这样就更加可以和大陆作为好朋友，这可能吗？美国51个州，如果有一个州独立出去了，那会是怎么样呢？什么情况呢？再一个，美国对这个台湾的事务介入太深了，从张献义上次这个。